从机场搭计程车回家，没想到停等红灯时出现了这一幕。真的没有看错，只见计程车司机竟然开始度估，甚至还发出打呼声。大哥，你睡着啊？这真的让后座乘客看傻眼，就连绿灯了，司机也浑然不知。直到后面车辆按喇叭，司机才被乘客叫醒。民众事后将过程 PO 上网络，说当下就立刻下车，并且打给客服反映，还害得自己拖着行李走1.6公里才回到家。贴文一出，底下留言纷纷涌入，直呼太扯了。毕竟谁敢把生命交给疲劳驾驶的司机身上？对于发生这种司机这种疲劳驾驶的这种情况哈，我们真的郑重的跟我们乘客说抱歉。严查这个部分，就是大家在驾驶在这个部分的精神状态之下。对此，桃园机场计程车排班主委亲自道歉。他表示，近来国境解封，旅客入境不用强制搭防疫计程车，选项变多了，有人自行开车，有人另外叫车，因此机场排班的载客率降到10%以下，和疫情期间相比差很大，导致司机自行排班时间拉长。未来一定会加强宣导。最近其实入境旅客的那个乘车率汽程车的乘车率已经偏低了，大概都6-7%左右而已。赚不到钱，他就会一直拉长他的那个营业的时间、工作的时间，所以就可能不小心就跨到那个红眼班机的那个时段。赚钱事小，但是乘客的安全应该摆在第一位。长时间排班造成司机疲劳驾驶，万一到时候真的出了意外，那么又该谁来负责？《每日新闻》周秉瑜桃园报道。